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22年9月11日，星期日。我这个视频呢，有这么几方面的内容。第一方面和第二方面的内容呢，都是有关于英国的女王去世之后，那查尔斯国王上台之后呢，这刚2天的时间，结果呢，就英国出现了一片要求他下台的呼声。那这是怎么回事呢？我们一会儿来讨论。第二方面的内容呢，就是英国女王去世之后啊，现在全世界就立刻出现了要求英国赔偿的这个浪潮，其中这个带头者就是印度。第三方面的内容呢，也是和印度有关。美国搞的这个遏制中国的这个亚太经济框架呀，经过2天的这个谈判。那么，印度呢，在今天做出来了明确的表态，决定要退出这个谈判。第四方面的内容呢，就是中美博弈。美国呢，又做出来了一个决定，要制定政策来摆脱对中国生物技术的依赖。那么，中国方面呢，今天也透露出来了一个消息。就是关于前几天西北工业大学所公布的那个美国对西北工业大学进行间谍活动，就是黑入西北工业大学的系统，盗取西北大学的科技秘密的这件事情，中国政府正式和美国进行交涉。最后一项呢，是今天在中国刷屏的一个事件。就是中国著名的一位偶像明星李易峰，正式的被警方拘捕，现在在中国引起来了很大的关注，中国的各个头条都是他的这个消息。好，首先呢，我们就来说这个查尔斯国王，现在呢，他处于一个风口浪尖上。刚刚当上这个国王呢，现在各种的负面消息就来了。今天呢，甚至于他以前的一个，我不知道是叫保姆吗，还是叫女佣吗，还是叫什么，就出来指责他呀，说是查尔斯国王啊，从小的时候就娇生惯养，非常的难伺候，东西呢，如果不放对地儿的话呢，就大光起火。一天呢要换好多次的衣服，而且那个衣服啊，怎么样来熨，怎么样来叠，都非常严格。说他刷牙的时候啊，那个牙膏都要给他挤到牙刷上。还有呢，就在今天，这个查尔斯国王啊，他在签署文件的时候也被吐槽，说他呢不尊重工作人员，脾气很大。对工作人员呢，很生气的怒目而视。这个具体的事儿呢，我来说一下哈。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啊，就是美国的总统啊，或者是一些国家的这个元首啊，他在签字的时候，你有没有注意到他签字的那桌子呀，特别特别小？你有没有注意到这个事情？美国的总统呢，他那个大办公桌是非常的大。但是呢，他经常啊签字的时候，那小桌子一点点小，几乎呢好像就能够放下一个文件夹，一个打开的文件夹。这个打开的文件夹如果放在那儿呢，这个桌子上就没地儿了。那么今天呢，查尔斯国王他在签署一个文件的时候呢，也是这么一个情况，那个小桌子呀非常小。那个查尔斯国王他要坐下来签字的时候呢，就发现这个小桌子上放了两样东西，一样东西呢就是一个长方形的一个墨水瓶的盒，另外一个东西呢是放笔的一个笔筒，就放了这两样东西。那查尔斯国王他要坐下来的时候呢，他就很生气的，就用手指着那个墨水瓶。然后呢，就很生气的看那个工作人员、服务人员，那服务人员呢，就赶紧把这个墨水瓶呢就拿走了。完了以后呢，他又指着那个笔筒，然后又很生气的看着工作人员，工作人员呢又赶紧把那笔筒拿走了，然后才把他要签署的文件呢放到这个桌子上。他从身上掏出来了一支笔进行签字。
那么就是这件事情，今天呢，各个方面呢都在抨击这个查尔斯国王，再加上他以前的那个叫女佣啊，还是保姆啊，出来爆料啊，这件事情啊，我要说一说了。我觉得外界对查尔斯国王的这种抨击啊，我觉得是不是有点小题大做了呀？媒体呢，就是说他从小呢娇生惯养，什么事情呢都不动手，还特意放上来他两只手的这个图片。他那两只手，说实在的哈，其实看不大出来他娇生惯养、嫩嫩的那种感觉。但是呢，我就是想说，就算是他已经70多岁的人，娇生惯养，手养的嫩嫩的哈，我觉得有什么好指责的吗？他不是王子吗？他不是从3岁就成了这个王储，是未来的国王吗？那么有那些佣人来伺候他，这不是很正常的吗？那如果说他有很多人伺候他，这不是你们英国允许他王室的这样的一个配置吗？这又有什么好指责的呢？对吧？他有这个条件啊。至于说呢，他要求这个衣服呢必须得熨呐，一天换好几次衣服啊，这个折叠必须得怎样怎样啊，他有这样一个严谨的生活习惯，这有什么好指责的呢？好像也没有什么好指责的呀。换句话说，一个人呢有这些一丝不苟的习惯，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好习惯吧，比那个乱摔乱扔要好得多吧，是不是？然后他说："那个保姆，那个牙膏还得挤到牙刷上，那要你是干嘛的呢？你这点事儿你还来抱怨，你还能干点什么呢？还指不定王室给他多少钱的工资呢？你说是不是呢？哎，我就觉得现在这是怎么回事啊？为什么外界，为什么社会对女王是那样的宽容，而对这个查尔斯国王是如此的挑剔呢？真是奇怪。"再说了，就是今天他签字的这件事情，那我也得为他说一说了。有的人说，哎呀，你从小呢，你就是娇生惯养，什么事儿都不动手，就是一指，哇，他是一个国王啊。那个墨水瓶，你不让他一指，让别人拿走，难道说让他亲自把这些东西都收拾收拾吗？让他亲自把这个桌子收拾收拾吗？对不对？再说了，那个小桌子就那么点小。那你那工作人员，你有没有点眼力见儿啊？你知道不知道这个签字那个文件是多大的呀？那个墨水瓶就放在中间，然后旁边再放一个笔盒，这个桌子基本上什么都放不下了。你想让这个国王如何来签署这个文件？把文件放到哪里呀？对不对？他如何，他的手放在哪里？如何来签署啊？旁边的这服务人员，你没有点眼力见儿也就罢了，怎么能来指责这个国王呢？有的人还说呢，这个国王如此的生气哈，说那个笔盒和那个墨水瓶还是他的大儿子威廉王子和他的二儿子哈利王子送他的，好像他特别不珍惜似的。其实这也太吹毛求疵了吧。我也不是什么查尔斯国王的粉丝哈，我就是就事论事，我觉得这些事情好像外界对这个国王不太友好哎。至于说媒体现在就在讨论说这个国王能当几天的这件事情，哎，这个国王他不是选的呀，他是世袭的呀，是按照法律就该轮到他，从他3岁的时候就决定了，他终有一天他是国王的呀。然后王储要成为国王的话呢，那只能是等他死了，或者是他自动下台。那么你英国现在制造这么多的社会的负面的舆论，是想把他逼死吗？或者是让他下台吗？他等了这么多年，73岁了才当上这个国王，他能够自动下台吗？他如果不稀罕这国王的话呢，我觉得他应该在没有登基的时候，在他妈妈刚一去世，他就宣布我对这个国王这个位置呢，我放弃，我让我的儿子威廉来担任这个国王，是不是？他既然是进入了国王这个位置上，我不认为他短期内会把这个国王的位置让出去，而你英国人民，你也没有这权利。
虽然你英国号称是一个民主的，但是你们这个民主真的是大大的受限。你们的国王不是你们决定的，你们如果是对现在的国王不满意，想让你们所喜欢的威廉姆王子成为国王的话呢，就取决于两个人，一个人呢就是上天，一个人呢就是查尔斯国王他本人，因为呢只有或者他死了，或者他放弃，才有可能。他死这件事情呢，是取决于上天的，这是命运。我们每一个人呢，你除非你自杀，你都决定不了你什么时候死的，说实在的，对不对？所以取决于上天。那第二呢，他不想当了，我不干了，这个呢，他可以，他办得到。所以就取决于这两方根本跟其他的人毫无关系。再有是呢，这件事情不是也很打脸那些舔王室的那些人吗？舔英国的、舔王室的那些人，尤其中国人当中好多的狂舔这个王室啊，说人家贵族啊，全世界其实都有，就非常的吹捧人家，人家是贵族哈，特别的势利眼儿。说就连是王室里面的一个保姆，都应该是训练有素的。可是呢，今天我刚才所说的他们这所有的这些吐槽，好像呢全都打脸这个说法，好像他们那些保姆啊，他那些佣人呐、啊，根本就没有说是训练有素，就是他身边的工作人员真的没有训练有素哎。如果训练有素的话，不会把一个墨水瓶还有那个笔筒放在那么点小的小桌子上，碍这个国王的事儿，而且还不及时的拿走。而且呢，说是啊，这个国王签完字以后，哈，那个文件拿走了以后，身边的人又把那墨水瓶和笔盒又放上去了。然后接着这国王再签的时候呢，还得再演一通那个指着那个东西，然后跟他们瞪眼，他们还不乐意。好，这是这件事情啊。第二件事情呢，前两天我们已经说了，女王在去世之前已经是有呼声了。因为是英国从非洲搞了一些黑人到这个美洲，还有到甚至到亚洲去进行摘棉花呀、这个收橡胶啊等等的这件事情，因为把那些黑人都当成奴隶是非常残酷、没有人权的一件事情，所以有好多的国家呢。就一直啊要求这个英国的王室赔礼道歉，还有进行金钱上的赔偿。这件事情呢，已经有一段时间的呼声了。那么英国国王在他是王子的时候呢，这件事情他处理的也不当，他处理的不当呢，也是造成他没有威望的一个原因。查尔斯王子呢？他这个没有威望，也是与他自己是有关系的。我虽然前面呢就是客观的来评价这件事情，但是呢，并不是说我认为这个国王他是一个好人，他是一个完美的，不是，不是。任何一个事情的发生都是有它原因的。你没有威望，人家不喜欢你，你给自己，你肯定是有问题。那么我前两天就跟大家说了哈，在今年年初的时候，这54个英联邦国家就在非洲的卢旺达开一个峰会，这个峰会上所讨论的就是关于对黑人奴隶的这个赔偿问题。其实这个问题也不是从今年年初的时候这个峰会刚开始的，之前就有，但是英国王室从来都没有道歉过。而且呢，在今年的这个峰会开完了以后呢，这个查尔斯王子他在某一些场合，本来他就应该顺理成章的就为这件事儿来进行赔礼道歉，但是呢，他连提都没提，所以人家就对他非常不满。好，这是一个赔偿。今天我看到报道呢，现在又有另外的一个赔偿。这个赔偿呢，就是要求英国对所有的殖民地，对人家殖民地殖民期间对人家这种压迫，要求他进行这种殖民赔偿。前面说的是呢，使用奴隶的赔偿，现在是你对我们进行殖民，对我们进行大肆的欺压和掠夺，
这就应该赔偿。还有一件事呢，就是印度带头的要求这个英国归还从人家这些殖民地所掠夺走的那些宝物，其中有一个宝物呢是叫做光之山宝石，这是全世界最大的一个宝石，重达108克拉，很大的一个宝石，全世界最大的。那么这个宝石呢，原来就是在印度发现的，之后呢就辗转就到了英国女王的手里面，就镶嵌在她那个王冠的上面，现在在英国的这个大英博物馆里面保存着。那么现在印度就提出来了，要求他归还这个钻石，这是印度的。那么我查了一下哈，要求他归还这个钻石呢，还不是一天两天的事儿了。有的人就说哈，现在女王一去世，这些问题就出来了哈，这就证明了女王的威望。我认为这个不对，这个不对。第一呢，这些要求之前就有。第二呢，为什么说女王去世这些事情呢，都大大的曝光？是因为这就是一个机会啊，就借这个东风，然后这些事儿呢就全都出来了呀。那我查了一下呢，就是光之山这个宝石，在之前的时候呢，印度就曾经不止一次的提出过。印度曾经呢还把这个事情呢搬到了法庭上，希望法官能够做一个裁决。后来法官呢也做了一个裁决，但是呢法官的裁决是说呢，由于顾及到两个国家间的这个外交关系，不便于对流失海外的国宝做出判决，是不便于做出判决。因为如果做出这样的判决的话呢，可能印度就会把这件事儿提到了一个很高的议程上面来进行解决，那两个国家的关系可能就会紧张。因为一颗钻石而引发两个国家之间的战争，可能这个法官认为就不值得，所以做了一个判决，说呢现在不做判决。那么在2010年的时候，英国的首相卡麦隆到印度访问的时候，印度有人还向他提出来这个问题。那么当时英国的首相卡麦隆他怎么说的呢？他在2010年的时候呢，他说钻石啊将继续留在英国，如果说答应归还，就给海外文物回家就开了个先例，如果英国那博物馆里面的那些宝物都应该回家的话，那英国的那个大英博物馆里面就什么都没有了。哇，这句话真的是说出来了这个真谛呀，就是说你英国大英博物馆里面的那些东西都是抢来的，都不是你们的，那里面其中也有很多中国的宝物啊。我们都知道什么英法联军、八国联军到中国去侵略，对吧？登门踏户，烧杀抢掠，抢走了我们很多的宝物，的确是这样的。我看现在呢，全世界都在要求英国赔偿和归还，中国也应该提出来了，要求英国归还从中国抢走的那些宝物。我看全世界呢都应该清算清算了，这些曾经呢被这些殖民者掠夺过的国家都应该跟他们算一算这个总账，对不对？我觉得这是一个好事儿。好，然后呢我们再说这个印度。印度呢今天还有一个重大的表态，就是美国这段时间以来呢要打造一个印太经济框架，实际上呢就是拉帮结伙来遏制中国。曾经在年初的时候呢，拜登两次邀请东盟10个国家到白宫去访问，就是去商量这个事情。但是第一次的时候呢无人喝彩，没有人去，人拒绝去，只有新加坡的总理李显龙去了。那第二次的时候呢，有的国家去了，有的国家呢派了代表去了，但是呢也没有谈出来一个什么成果。那么最近呢，美国就拉了13个国家的这个部长到美国去开会，
用了2天的时间来讨论这个印太经济框架，连美国的媒体都报道说，这个印太经济框架呢没有任何实质的内容，就是想拉帮结伙，就是想组成一个小团体呀。那么经过2天的讨论之后呢，今天就传出来一个消息，印度就明确的表示说这个印太经济框架呢，对印度没有什么好处，不想参加了。这个消息呢，在全世界立刻就引起来了巨大的轰动，因为呢，你看啊，它叫印太经济框架，哎，印太经济框架里面没有了印度，这个经济框架你说是不是就尴尬了？印太经济框架去了一个印，就光剩了一个泰经济框架了。现在印度的这种表态呀，估计对这个东盟那10个国家也会有很重大的影响，会是一个带头作用。美国为了围堵中国啊，是什么招都想出来了，几乎呢每一天，美国的主要的任务就是围堵中国。那么前一阵子呢，就是在炒作什么新疆强迫劳动。所有的产品里头，只要有新疆的人的劳动呢，他们就制裁，就抵制，就以强迫劳动为名。我就不明白了，新疆人怎么就不能劳动呢？新疆人都不认同这一点，新疆人会说你这是什么意思？我们不劳动靠什么吃饭？难道你美国养着我吗？你美国要是能养着也行，是不是？你美国又不养着，现在剥夺人家劳动的权利，我看这不是强迫劳动，这是强迫不劳动啊，就是为了制裁中国，就是为了遏制中国。好，前一阵子呢，就制裁中国的光伏产品，因为那些光伏产品呢，多数都是在新疆生产的。那么最近呢，又推出来了一个芯片四方联盟。就想把中国呢从这个芯片这个产业链里面给它排除出去。那么台湾方面呢，按说应该是芯片四方联盟里面很重要的一方，但是呢，美国各种的开会讨论的时候呢，从来都不请台湾，很奇怪。啊，其实要说呢，可能也不奇怪，因为呢，台湾就是招之即来，挥之能去，台湾呢是一个 sure thing。台湾是他是有把握的，是握在他的手心儿里面的。蔡英文是他的儿皇帝，美国人说什么是什么。所以呢，一些开会讨论呢，不用教台湾，你就告诉台湾做什么就行。但是呢，韩国最近就犯刺儿。我认为韩国最近呢，就是跟这个美国呀都是找茬儿。那么美国除了在光伏啊、芯片呀，今天又提出来一个。说是呢，要制裁中国的生物产品、生物技术，说是摆脱对中国生物产品的依赖。啊，原来美国在很多方面都依赖中国哎。美国还说什么中国偷他的技术哈，但是呢，最近让中国抓住了，抓一现行。中国西北大学呢，最近和中国的360公司联合。就进行这个网络方面的一些调研，结果就发现呢，美国的五角大楼啊，还有它的国土安全局，长期以来对西北工业大学进行这种网络攻击、间谍活动，偷取了很多的西北工业大学的技术秘密。西北工业大学呢，在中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生产制造领域的一个大学，号称是呢总工程师摇篮，就是中国国内的一些研究院所呀、一些工厂啊、一些机构啊，凡是有总工程师的这些地方呢，有很多的总工程师都是西北工业大学毕业的，所以西北工业大学被称为总工程师的摇篮。
就是说，在技术方面呢是非常厉害的，在工程方面非常厉害的，所以呢，美国重点的网络攻击西北工业大学，窃取了西北工业大学很多的科技秘密。那么，自从西北工业大学公布了这个以后，中国的外交部呢，在外交部的记者会上，竟然讨论这个问题，公布一些事实。今天我就看到呢，中国外交部就这件事情正式的和美国进行交涉，你说怎么办吧？现在你偷我们的技术，你非法进入我们的系统，被我们抓住了，我们有实锤，我们有证据，你说怎么办吧？现在美国呢，就是装傻，死鱼，装死鱼不张嘴，这件事儿呢，中国会跟他不依不饶。但是呢，我觉得好像不依不饶，好像也没有什么用吧。就跟俄罗斯在乌克兰已经是掌握了他们在乌克兰搞那个生物实验室的这事儿一样，不是吗？俄罗斯要求联合国对美国在乌克兰的实验室进行调查，结果联合国说啥？联合国说他们没有权利去调查那些实验室，这叫什么话呀？怎么其他的实验室你都有权利调查，怎么就美国在乌克兰的实验室你没有权利调查呢？好，最后呢，我们再来说一下哈，现在今天在中国发生了一件事情，就是著名的偶像派的演员叫李易峰，我不知道大家知道不知道啊？小伙子呢，要个儿有个儿，要长相有长相，真的是非常的帅呀、啊！我认为在中国的这些男演员当中呢，我认为这个李易峰呢是最帅的之一吧。差不多也是最帅的，你说他是最帅的，没有之一都行。我认为他比那个吴亦凡帅，而且他这个形象呢，看起来还比较正面阳光。但是谁成想啊，今天呢就爆出来消息，因为嫖娼，而且是长期嫖娼被刑拘。有的人可别说，哎，被陷害了吧？长期嫖娼。我觉得你说这年轻的小伙子哈，你说你何必呢？为什么呀？怎么那么不珍惜自己的形象呢？我觉得这里面呢有一个问题，就是中国那些明星啊都被捧上天了，他们在中国的那个地位啊，真的是比这个英国王室的那些王子呢还要更霸道一些。英国那王室那些王子，他都得注意一下自己的形象吧，但是中国的那些顶流明星真的是不可一世，周围的人对他们也太捧了，就跟那个吴亦凡，连他妈妈都对他很纵容，为什么要对他们很纵容啊？这种纵容并不是爱他，是害他，好吧？挺可惜的。其实，作为我来说呢，我觉得李易峰小伙子哈还挺正面的。虽然长得很帅呢，但并没有娘里娘气。现在国内有好多的男明星太娘里娘气了，虽然长得挺好，但是看着吧就不舒服。但是李易峰我觉得还挺好的，结果呢，没想到还能有这样的事情，太不珍惜自己了。好在值得庆幸的是呢，这样的明星一旦这事儿暴露以后呢，他会得到他应有的这个下场。如果是刑事犯罪呢，就会被抓，然后娱乐圈呢也会抵制他。以前不是有那个黄海波，黄海波因为这个嫖娼，后来人家娱乐圈就没有人用他了，还有那些广告的那个商家或者厂家也都不用他们。我觉得这种方式还挺好的。一旦你有这些不光彩的东西呢，你在娱乐圈你就臭了。这个社会环境呢还是健康的，我认为呢这是让人觉得比较庆幸的一点。好，我这个视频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